想买键盘的哥们儿姐们儿往这看，办公键盘选哪款？尤其你是用这个苹果电脑的，你兜里有圆子，那首选指定是苹果官方那个妙控键盘，但那玩意儿它嘎贵，官网它最便宜的版本也得900来块。除非你说，哎，我是那个苹果全家桶发烧友用户，啥玩意儿都得用那个苹果原装的，要不那玩意儿啊，普通人根本没必要整，太有那个局限性。你要说你是那个纯办公用户，或者你像我似的，这个老苹果电脑跟这个老 Windows 它俩交换着用，完事你还得意那个机械键盘的手感。看着我这玩意儿没？可创 K3 Max 矮轴机械键盘，这小玩意儿我用了有一段时间了，办公打字是嘎得劲儿。今天我就跟你们分享一下子，咱天天办公打字的朋友都知道，这老机械键盘按着贼有感觉，但时间长了它累手。你像这老薄膜键盘，它键程还太短。咱要说你一天能干个5、6千字，干个7、8千字，那矮轴机械键盘，哎，正好合适。长时间打字它也没那么累，还有那个机械键盘的感觉。办公码字咱就选那个红轴。再一个，你别看这玩意儿长得贼薄，但里边又什么乳胶泡棉，又什么 XP 手下垫，里边那啥玩意儿都有，声音不吵还好听，大键它也不松动，没啥乱码七糟的杂音。平时我都咋用的？这个接收器，哎，插机箱上。这个苹果电脑我用蓝牙连接 ，Mac 用完了，哎，直接扳一下这个开关就切换到2.4G 赫兹模式了。Windows 直接用，哎，双系统用户是嘎方便。没电了，它也能有线连接，3种模式随便切换 ，iOS 跟安卓啥的，哎，它也都支持。兼容性是嘎牛波，而且这玩意儿它出门背来背去它也方便，放背包里它也不占地方。但这小玩意儿我最稀罕的就是这个键盘布局。你要是用惯了苹果电脑这个布局，再用这个玩意儿，那几乎就是无缝切换，按键布局啥的就差不多。上边这一排按键，哎，它也能控制 Mac， 嘎嘎省心。包装里还有替换的这个 Windows 键帽，这玩意儿呢，就是看你主要用哪个系统。你要是像我一样主用这个苹果系统，我就用这个 Mac 键帽；你要是用 Windows， 哎，你就换成那个 Windows 键帽。晚上还有14种灯效，唯一不足的就是这个键帽它不是透光键帽，但我平时不开灯用，哎，所以问题不大。不开灯用，这小玩意儿的续航差不多能给你干到1个礼拜左右。再像什么 VIA 开源感键，哎，这玩意儿都支持。爱自定义按键的，哎，你可以捅过2下。但凡你平时经常码字，普通的机械键盘，哎，你嫌累手的，那你就可以感受一下这个可创的矮轴机械键盘，贼得劲儿。散会。